Tandrip shokchir tangan jiktin na abdirs gulhumar jirwa kansa Tandra tombi chuji chanbi pa sambarando pa tamchid Drosil khu Aryal hayka dolo dono jinar kada Churun dada may kanam tam Jwa kanji janam chetum par Tamchidir kad dakle chutana to Vardana Sav Lama Rambochi, Dakishore Bamildan Juni, Quatin Chimburgoni, Gizonti, Chicasson to Jingo to Salda Sola, Kanzo, Doris Magara Keresa, Pamakara Jimbanya Kunga, Sozan, Nonya Tirtona Japsaso. Quarter Lama Namla Sorban, Zamlan Zibi Janjun Chornita, Tujilon Tonyam Bin Tongava, Nakto the Tambar Rebeater Zujan, Kondi Chukra Toban Honchinabe, Tremili was the Javla Sorban, Keep Shakim Chinan Dola Gypsy, Tremili was the answer to Teremzod. Goto Saramon Namki Nam Juraba, Jigmidala Bi Javla Sorvan, Pabanjik to one sugar to Jim Droa Talai Drobiti, Honancho, Drisaton Launchen and Nam Juraba. Jigmi the Jerry, Nyakara Sorvan, Shetra Jerry, Tibo Javala, Northern Tribu one sugar water, some Pamcho Dungla Rantorni. Jimmy Chuja one Borosorva and Tomavaji, Desania Botona, Manor Mantrumon Tonzapa, Sav Lama, Dexra Chuji, Tambini Javla Sorva and Samsuchan Kurumon Jerembamala, comes a Chirki Tombal Honchinaba, Ardenalon Sudoba, Lim Dritter. We are meeting a Kawan Borosorvan, Tonji the Gombar, Tober Singilo, Seminary Ton Jimbe, Ranzeraton. Ram Gompi to the Nipata, Hatrutinium Shobao, Domizalang, Umbrella Chivica, where to Tambi Janson of San Zadapa, Savila Javla Sorvandi. Scosson to give Sinji love the solo, Tonji the Gombar, Tober Singilo, Rixelon Kizan Kamatsalapi. Choose the Domitum Tanyo Bata, comes a chirking over Chim Chotamba, Nae Gibson, or New Ditan Jujarsa Quarta Dane, and Chomanaran Sosoro Chutanapa. Tartu Dorjin Chansaran Gomes the woman Chiji Maji Potana, Tilsum Sergi Kanjingo, Nida, Ransom Churka Monsum Toms of the Pa. Saviv Lama Namla Sorvan, Shetrazon Ilna Tabata, Nataranzimbi Simni Tulovata, where the Oxaron Hibar. Tisma Dirsanam J to J, Chendira J to Senji, Lo, Namkatam Yambi Simpson Tamchi Tondo, Yondo, Zobi Sergi. Skivji Hirnata Damba, Chapter Dorjin Sensembo, Combos, Katsin Daniela Tobersha. The Tobersha is cheat. Zoba Simbonon, Chenyantic, Mondru comes on la Misia longtemps, Zimdin, the Nin Chaperchi Bala, Laton, Donjon, Jutor Samiopalen, Titombo, Laton, son Yanni Barzon of Chapac Camien, on Ibarzon of Chapala Tamonk, Mundurnam, Somen Lamatambi, Zardin, Chertavajan, the Jitur of Shavandala. Samyaka, Tomo, seeing on Rota, Tamananga on Rota, Yamlangus, Chalon, Yelam Poetry, Samio Balin, Titombo, Capitombo, Tanjani Bercavala, Tanjani Bercavatan, and Semartabatam, Corinier Mitan, Late Jim Drita, Parit Tarvi Payonton of Hillian, Timbata.
主要把嘞地东部当中你不是干完了呢？吃的年比年吃的，快是去的人吧，你有把嘞那地东部，这东部啦。con long da con sur ni yo balena ta ti tombo con long que ramba tam che de shabater tan dine da na te con long ta la na merge wa ga con long lo ma tanji con long gi con long sam ge cha prta na jiv kun dine na con za na manana tu son me que te indi con na con long la ta wo gi con long ne zonte tu cha prta tu mar son yo Tendi con di Cambos and Zimjitine down in the Conquer and Batam Chid, Zibka Giberton, te Son Yakni, Tendi Tarta Calcetera, Cambos and Zimjin Denchanians. 给你答案根本上是，祈祷答案根本上是赐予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即生真的四生无知之金刚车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那么此前行又分为受益、能益、结义分三。受益选完，今天所选的是能益。能益来自大圆满隆清心地前行，是由书生上师无谬之口传做的记录。那么此又分为三：共同外传、不共内传和共同外前行和不共内前行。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那么第一又分为暇满难得、寿命无常、业之因果、轮回过患、解脱利益和意志上师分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暇满难得。暇满难得又分为二，就是闻法的方式和所选之法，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闻法的方式。闻法的方式又分为动机和行为，而今天所选的是动机。那么动机分为不善的动机、无记的动机和善的动机。那么此三种动机在普贤上师言教当中是没有详细讲解。那么在潜心备忘录当中有详细的讲解了此三种动机之故。那么首先在潜心备忘录当中，宣讲此动机的。这样但对应的讲呢，他考生个考试。Zimjinena, Stoba, Tamchi, Labradine, Hundred Sambazanta, Dambignoso. Tater Sonionary, Tater Sonio Dicon and the Toba Tamchi, the Labrad Sardine, Zanke, Tanumuba, Dochata Zedon, Mutana, Testa, Kalhon, Kanda, Kanyota, Mit. Mergiva kalhon ta loma tanji kalhon kan da kan yota mit ta kartsen sonda de tan di rang sem jit ka na de lo da rang sem te chu gon res di rang sem chu ji de la na te tam bi chun de chu tham na re na mar to tam zan z chu ji yo na mar res ta ti tam bi chun de la te chu ton ko na ton ba ta Chun Tambi Chugun Chanita, Tin Zimbrishiko, Nergindan, Komchusambukum, Chanita, Karsikon to Shet Sanrism. 如是在潜心备忘录当中，也如是所选的所有的信念归摄起来，化作极其善妙的一落而谛听，也就所有的信念归摄起来就反观自息。那么自相续反观，就是说贪嗔痴有没有所缚，或者不善，或者是无记的动机有没有所缚。那么自然就要反观自心，反观自心以后，就要观察自相续有没有这种就是不善的动机所缚。那么这种对治，那么就是所选的是正法。那么此正法就首先所选就是此正法是由谁所选的宣讲者，宣讲者的形象。同样的，宣讲者所选的正法，那么正法的形象和受持正法的这个就是说形象，那么此等之前就做了详细的讲解。当地达这个康什库瓦个登尔的嘞，他的他瑞lâm啦。Rogona, Tari Lam the Canadina, Tari Lam the Tartacon Churi. Lam the Tono Sergeant, Tombasa Jumdan Diri. Tari Lam Titan con Lam the Canadina, Tambi Chushi, but Tenitis.
如是吾等要从这个三界中解脱，步入正道。那么此步入正道之，那么是如何而正道呢？就是自然就是说是这法而步入正道的。那么所选者是本师，那么本师所选之法，那么让我们步入正道的。当地他的lâm的啦。东巴山就这么的叫呢，但比去你们把节制的日东个你不啦，但比去这碰不节制日东送人的，他这他们去的吃的那那送了原来真你那个的吃的，这他们去吃的那那的的弄什么我的还把什么个那的等的，这他们去的吃的那那的他把人把什么个那的等的也送。那么步入解脱之道，那么所选的是本师所选的，也就是说84000种烦恼对治的，也选讲了84000种法门是正法。如是，那么归基的话，那么归基在12章当中，12部当中，12部在归基的话就3藏和3学当中，如是在归基的话就是归基在3层当中的。哦的，他们这的吃的那呢，他这个。刚是这个娘是领着呢，他把人把生不够呢，去的娘是领，第台湾来，他把人把生个去的台湾的，他实际的年嘛的他这个记录生卡个呢，考生，所有把他的回那记录的是那呢，这个两人签证重生。第那个撒娇的是那这个男生的就是，我听出了你嘛的是那他根本进步个那所以他这个生日俺说得他们都那样所有的事。如是的3层在归基，也就是一个菩提伽罗用实修之道，而实修的话，那么自然之前所选的也分为就是比如说就是说有这个给鲁派或者萨迦派和尼玛派。那么比如说给鲁派的话，就是菩提道次轮地，就是如是而光中六。那么萨迦派的话就3现3虚。那么尼玛派的话以无故光尊者所著说的就是大圆满心性修行。那么此等以如是的道而做的修行。他们知道呢，这吃了的，就什么娘是连下个呢群的，就进步个lâm，就整个lâm，就穷个lâm，什么的了的送那意思。那么此等在归基就归基的这个30道修持当中，也就是小士道、中士道、这个大士道分为3种道士而在修持的。他就什么呢？的啦呢的就进步个lâm的啦呢他这个人lâm当你lâm当你lâm的那把什么样个是？那么同样的3种道就是3种道次第，那么就是大士道的话，同样分为就是圆道、净道和接近之道，分为3道。他的那个你lâm的。你lâm的啦呢？的他这个我是做把进步是的呢，你lâm我是做把进步是，的啦呢样人lâm当你lâm的那把什么的东西啊？可是。如是的，就是说，那么此处所选的是接近之道，接近之道就属于是光明大圆满法。那么此也分为就是圆道、净道和接近之道，也分为3种。哦，他们知道。多那，刚是这个娘是领过那，你那么我是做把进步，印度人的刚是这个娘是领过那，的拉米忙啦，忙天天你说的呢，的娘是领没去那的呢，拉米忙啦，天气到那，开始那热送。那么此等也就是说接近之道光明大圆满法。那么此要修行此道的话，那么就是说如是一个波đề伽罗而去修行此道的话，也唯有依靠上师的窍诀。如果不依靠上師的窍诀的话，那么是无法修行的。哦耶，他到个呢的，你lâm个lâm的啦呢，学过的呢，过的，样什么啦那没把个过的需要那意思。
那么此就是属于此，就是说这个结晶之道。那么同样的又分为这个是外部、外类、类类、密类、无上机密类，分为4类。哦呀，当样生拉那没把修过当那过生过样生拉那没把个过出得啦，记得我们出去在是有那些。如是的，就是说外类、类类、密类、无上机密类，就是同样就是有分为就是640万序。他对他们去公巴吃的那的打打个那记得吃的那些。那么此等的密所规矩也聚集在一处的话，那么属于是17序。哦呀，他对他们去记得吃的那公巴吃的的打打个你的马尾是。那么17序的密在规矩的话，就是说的这母子是心地。年底马尾的公等的打打个做把全部，从前年底成就的得热些。母子四心地的密就是说现今所选的大圆满隆起心地。对了呢，是做把全部，但咱做把全部，只有做把全部，南北你有那个的咱做把全部的得热些。那么此又分为是基大圆满和道大圆满，分为2种的。此处所选的是属于是道大圆满。他咱做把全部的啦，们是讲完的做世界吃的南北你啊，可是。同样的道大圆满又分为这个成熟能成熟的这个灌顶和能解脱之窍诀，分为2种。这大我们是讲完的开始讲的说呢，的人做世界南北下边可不是。那么此处就是能成熟之灌顶一这个就是一受，那么现今所选的是能解脱之教言，所选的是此。他做世界南北的啦，我做到我是你啊，可是。那么解脱之这个教言又分为前行和正行。哦呀，他这到了这人个告诉呢我做的下边可不是。而今天所选的是属于是前行部分。哦呀，他第我做的啦。他们个我做的，他们买把个我做你有那个，这人个他们个我做的热些。而前行又分为这个共同前行和不共前行，分为2种。而今天所选的属于是共同的前行。他们跟我做的啦，他们是我做的，他们能跟我做个南北你啊，可是。那么共同前行同样分为是共同外前行和不共内前行，分为2种。哦呀，这道个呢，这人个告诉呢，他们是我做全部的热些。而今天所选的是共同外前行。哦呀。他得到了，没知道，没知道，南北你要可送。那么此前行同样分为实修引导和信解引导，分为2种。哦呀，他得了不嘛么这个，等于讲个等直接往的是那忙等绿色大的，但那他直接绿色大的，南北你是要个的那，但地告诉的忙的直接绿色大吧，但是大的他直是大吧的意思。那么此处就是说，按这个不满木扎的罗文字论，有就是阶段性引导来讲的话，有分为阶段性这个传授教窍诀和次第性传授教诀，分为2种。那么此处所选的是属于是这个阶段性，阶段性传授窍诀。但的忙出去绿色的吧，但的那是因为的呢，他端头个娘是连接的，他娘是连个。要那马的这个，而此处是属于是阶段性传授窍诀，但是实际是没有如实而在这个实修的。他这样就跟考生个讲的些惨的，他这人的忙出的，他考生个出的，他这人当然就讲黑松的人，他像年子。以上属于是昨天已宣讲完毕的。那么昨天宣讲只是有些就是剩下的，那么今天就继续接着宣讲。哦呀，对是。但的这个到呢的，听那把个，早是年代的，拉了那打过，那拉了那打过。的听那把他们这个年搞个的呢，但的啦呢，各种么子一代的，早是一代的，拉了那没打过。这个
拉了那达个木马讲过那的去认识。如是希望大众认真谛听以后一定要实践。那么听是在听，但是有些意思是有师傅是轻视他，而就没有去实践。那么此等是非常重要，必须要去实践，必须要认真谛听而去实践的。哦呀，对，跟进进步送的，他考证会拿忙个等们知道就知道了呢。te na lama kemaran zala kimchin chuju jarbu ko lo tuk de tanne triyon su zoda de solum tarpsin da de katak chuni sabata shundub jerik ba chapib ke tar zog joje tarta wala na te tarta ke damg chitjiluk su da ba sing de tarta karsan yang son ris。那么昨天宣讲了实修引导，就比如说这个去全知无辜光尊者一直格玛兰扎上师6年，6年当中就是圆满引导的同时就究竟到位，也就是达到了这个本境的这个法性境地和人运自成的觉醒如量，如是就称之为是这个实修引导。等着人呢，这根进进步个，甚至可及甚至把那个拉玛拉点燃过。当个年人过去，当这个人吧，那就是讲错了，现在等着这样的人说。因此，之过就是全知这个大师无辜光尊者，就是曾经教诫过说，以后凡是随行我的人，必须要长期依止上师，长期听受教养，这一教就保证这样来实验此地，解脱海之中的。哦呀，对，这是。main per muchta danchta dachta men tak chita starjig mari lami khandoktan lomi nyanka karishine ngo matsu konche nyep mal mati kon doba chan serva jen lami loma tonkum mit lomi lama tinkum mi per ngurje sernen tonyam sheni ngundu churju khorna ngon tosa tagna ski masa ne chet serva jende divsi ji chuba khata ton zor sheda nangal rar jipta tambi chushu lomba sosur de sonche lurna de jur mure sensen she bande da rajip kan yarchi mi ba yenri eso。否则的话，单单加上这个心界引导，或者是七日引导，或者一月引导之类的这个名称，就是走马观花的这个上师就表面引导，弟子也稍稍听听，那正因呢就是头还为素先尝色。床还为热先生主的说法了。如果上师没有空闲培养弟子，弟子没有时间移植上师，光是一味的声称正心正身好高骛远，而将前行法丢在一边，那就像所说的这个头从高处吸的话，筋从低处断掉，自以为是修行人，实际上口头所说与实际所行背道而驰，表里不一，只想虚以正法，南辕北辙。只是改造身质，迷之双养，这样一来的话，自相续就不会有丝毫的长进。哦耶，但的那个人马里大个花枝人不起当看不那个当大个跟进的红进ramjim，那把他们去搞那的。lama la tinyara jita jibandag shaktriyan agdang la nyayara jita jibandag shaktriyan son jita ta chichaga ga sem laxin jok gosi。那么此等并非是我上师所宣的，此是由华智仁波切或者是康波安琼或者无辜光尊者所宣的，也就是要依止上师。那么此传承的是必须要长期依止上师，此传承的法规是要长期听受教养。那么此等主书所宣的，希望大众铭记于心。哦呀，马东这个是你讲的我这个打算的是个谁难的讲的要个的呢？然后给前边真打打，家里个老妈他们起来谈的讲的马这把子的讲的都有的的，确实这3个月把那呢确实满足的的。没事，长乐短乐到那的，马这把子活搞个呢，你等个啥子人都知道的那的，所有的西的那的当的连接的，搞钱的这种。
此等教言之，不管是现今的任何人都有此个过失，而尤其是汉族弟子，此过失非常严重。有些人想修法而为求修正法，就说此教言没有铭记于心。虽然想修正法而无如实奉行之故，那么就是如实的过失为修正法，希望大众应该如实而去铭记于心的。哦呀，但的但他送要看跟进进步个送要看。空个即使就把那个拉马拉点人，国当个年人故事，他们这个人把那么子讲错个，讲错地呢的热情是，的热有那里送要看，但他们都那的，而且个跟进红尘上这个进去是人呐。进去的人呢，空个进去的拉马拉点人，国当个年人国送阿没有个，他们这个人把那么子讲错，但那个年底呀，是呢，他们这个人把那么子讲错，就地呢，他那的，跟进红尘上这个呢，送有那里送。如是无故光尊者也如是教诫过，就是凡是随行的我的弟子，那么必须要长期依止上师，长期听受教言。那么此就是在这个就是此依教，就是保存在了实验此地海当中。那么我们也属于是无故光尊者的随行者。那么是随行者的话，也应该是就是长期依止上师，也应该长期的这个听受教言。那么此依教，也就是这个保存在这个母子实心地当中的这个实验此地。解脱海之中的。哦呀，他们这的门是的买不了木吃的等吃的木吃性都觉得，他个拍起来的那的木吃的这个那这种。如是就是属于是这个实修引导，那么如果不是实修引导，那么自然就是说现今所这个引导的这个信解引导，但是信解引导很多现今都是已经成了这个信解引导了。对，对，目前咱们这个没落上的这个呢。们这是高尚的，跟进进步空个技术就他们这，而们这是高那嘛，到目前这个没落上的这些。那么信解引导是不允许的，而应该是实修引导。那么这个无故光尊者也是如是所宣的，也就是他的随行者的话，那么信解引导是不允许的，而应该以这个实修引导而去实修的。哦呀，他个告诉拍起来这个地方是人呢，而且他妈的经常把他们这个对待的，对，吃这个呢，对，们吃这个面子大大的，多了木吃这。等吃咱们，你妈等吃咱们的工具的，而大家吃咱们的马头这个是那的，大吃咱们的工卡吃，的大买的们吃这些那吃这大，的大就买的拉米换东西，这吃大就买的拉米换东西的，的老妈讲那的，他们讲那的，们吃这应该给工卡开的一的。te ngo ma si ko she nyap mal ma ti ko do ba chen ser ba jente te lam mi lo ma chen ko me lo mi la ma ten ko me per te ngur se de den to ni wi kin do nyan ma ri son ya ka 如是的现今什么名义上就是实修引导，而实际上就是行解引导，难道不是吗？就是七日引导或者一月引导。如是的名称就是，那么自然就是以周末观花的形式，那么上师也成为这是实修引导，而实际上就是说，那么自然就是行解引导。弟子也是认为就是说是实修引导，其实也是行解引导，那么就是如是的，也就是说。 同样的，上师也没有时间，就是没有空闲，就是培养弟子；弟子也没有时间移植上师如是的。那么现今都是如是在做的。当地面呢，大个是，他们这是还地少的呢，木质咱们呢，大工作个嘛是，木质咱们那个大，等吃的呢，大吃咱们呢，大。 nie sam dat se nie sam dent se de tarnere na marto ton la ta gomro me kenas 如是现今的，不要说实修引导，就是行解引导就无有其修行的；不要说行解引导、七日引导或者一月引导，光是名称以外，那么自然很多人都是为如是而去实修的。
di tanga matpa ga na ga chinambala chakari jogdala na te di tanga matpa kamozri chiribji na ta chi nyama dana gom hobji tikan ha lingo kenjo ta tir tanga ya ta daxiga gom hobji tikan ta daxiga gom hobji zede darise lor ngat tukdan si gom hobji ndanda zaka ha lingo kenjo 다 튼도 이년 말 제나나 카마닌티 이년 와야 제나나 데 카마닌티 드린디 거는데 마트 빠지 거는 제가 거는 데 특한다나 남덕 예화즈 취용特바즈 기반득 셔트 용特바즈는 특동마즈는 데 렘마특스 如是此等在这个上说我在传教诀时是有很大的难度，比如说7天修的教诀的话，那么自然很多人就是很惊讶或者头都会爆裂的。那么1个月的话，好像让他在修5、6年的时间。如是就是说不应该这样的话，那么自然很多都是不听的。如是个之故，那么自然很多的教诀都无法是清净或正的，就是如是无法就很有难度，就无法成为清净之教诀，实修之方法就传承无法居住。他对有啥子一代的，就也让我到我们好这地方呢看不见的，得也让我到我们好些啥子一那的，那么的那的，点着没的，但是的干么个呢？点没人些，他怎么是可能我个这个呢？吃的大就嘛的个换多一，点当的那米吃大就嘛的换多一那这个呢他。te o ganjo ne ta te sona ta samore chattar juma sing du chim zere zene stas jikse zaga na tka zaga na te jaganjo ne ta stas jikse de tka zaga na chile zene ko na na tarta ko uche gan ro ga yar ka ka tar jigdi ta chig ta jiksa sa zio ne te sao te ngam yara na te ngu warta na ke ra stot warta si jiksa te tsat timzga sedana te chakari de jagan jojidinyo chaka tarjig maris ta chimzga na ta sankal lomatam chiganirzen ngo yogna kona te chitarjig marite anarga ta chidar mintzi da na kamkin loche ramjun jigmala mak te jarinya ka ta khwap ramboche na batam chichona te jibi chaktur chimshin bada drone targan mar nyan to yin maris 如是的，那么就是说很多就是说，比如说认认真真的传教诀，就是让他很长时间去修教诀的话，那么就是说在此上之处的话，那么就很难，就是如是就是说根本就不去依止，而且就是走马观花，比如说就欺骗的那种，那么自然就是说很短时间的那种的话，自然就很相信的，也就是走马观花。那么什么是走马观花？走马就比如说在藏地的话，赛跑的时候，那么开端到终点，那么之间一会儿就会赛完的，如是。 那么自然有些上师如是而就是说欺骗性的如是而传教诀的话，那么现今的很多弟子就是喜欢此等上师到此等处去求教诀，而以这个传承的就是实修教诀之引导的话，自然就是有难度，就是此等就没有信心，而也不去依止，也不到他们出去求教诀是属实的。단들이 난데 탐치도 지난 바가 자주 년다데 라리 낙식도 남아준데 논출 남바즈레스 如是之故，希望大众认真的听而铭记于心。那么此等应该铭记于心，因为此处是一个很大的这个就是过失和就是偏道。在哪里？你这个是哪呢？等那说可能拉米。 Chitarju mari kwando shide de ngoz kur loma ka nyanka karib shenene te la mangoz kur nika ka sin ngoz kur da de te ngo ma chi kon chinya mal ma chi kon do ba chon serva jendereso 那么此处也是如是所选的，上师也是走马观花的，表面上引导欺骗弟子，那么弟子也如是的听，也就是欺骗上师，互相欺骗，那就真因了，就是头还没熟就先尝色，床还未热就先熟者，如是的说法了。那这个人呢？拉玛克什么中空密。 रा चत्तार जुमारी शेद्दा दे तग लो चगी चलदो सोमी लामा दे टिंकमित या लोमा गुलामा ला तुक समझी तरते वज्जो नरे तेर तावला उन्होंने ते तारता को न गो मासी को शेन्या तो ngurज से ने थोन्य शेन्जो सोन रेस
如是就是说，那么也就是说，上师也没有空闲，就是说培养弟子。那么走马观花般的就是传个这个窍诀。那么弟子也是就是没有时间医治上师。那么遇见上师以后就马上离开。那么这就如同就是头还没熟就现尝试，光是以为的说正心而好果无缘，就如是应了这个了。对。但的这行都就是干出这些呢，这他的那叫吃着没得个样，吃着没得个刚过那些这个子的呢，他会那他个mun ro ni zonte chet mun ti njok ko na res mun ro ni zonte mun ti njok go diga di mun ro ko tambo lor to namba jeni zonte te mun ti jagda da gonka chigda da te rele khand ne na te nginjong lami khoir na tam jni par ka ga chet chi jag lomma kon ta yin raw ko warta na te gum yin raw warta chimiz gum gon resina chimiz gum gon gum jit nginjong ko samba to ngomi tam jni par ka sam jit ko samba zo nginjong ko samba jilla marti chi warta gum da ta ta chi sarti kon ta te ha chwa marta ba le jim rimji ta na te jo jit ta tim nyo chit chit sing du jit jilla ti gom na ko na ting nyam to marchi chi wart gom jidla na ta ti nyam to chi chi sar de te sar ke jima ge chat de ro to je ta ti myo ta la na te tar ta ke di achu ke chit sing du jit go jit ta tar go na resik引导，那么什么引导？也就是此教具引导或实修引导，什么地方不够？如果就是你们反问我上司的话，那么此引导教具引导，那么此引导就是说是从前心开始做引导，比如说前心的事业逆心从夏曼兰的，那么此教具夏曼兰的传给你以后就要长期的修，你在你的相续就说哦，此是真的是这样的，处理心升起，夏曼是难得的，那么此处理心未升起之前，那么自然就是要去修这个夏曼兰德，那么夏曼兰德修成以后，自然就是如是在修这个寿命无常或者业之因果，此地而如是而就是说如是而去修的。那么此引导就是窍诀引导，实修引导就是如是传一个窍诀，在你的相续如是而生起此的定解或功德以后，如是就称之为是引导，而应该如是去奉行的。哦耶，这他们的那个那接呢？跟今龙前咱们这个出的塔尔森出的个塔尔森送的，萨拉姆个让人塔尔森送的，他地他是出跟这个做送的是，啊，会的呢，那嘛呢，就是我这个跟今龙前咱们这个得到娘是两个的，我这样到过去这样子的那是。比如说之前就是说这个无辜光尊者，那么无辜光尊者的这个圆满引导圆满以后，那么第一道就已经就近了。那么无辜光尊者就是如是而去实修引导的时候，如是引导而就如是去奉行。那么无等的话，那么更何况，那么自然要如是而奉行的。哦呀，当地呢，到那马这把这个钱呢，办了，到你现在然后这个什么呢，没干那没去。Tati me kamo no pose saying dukse ravre kana tata yena marif sam go na mihitan mumin ditan ga nang chios ke chinan ba gongo korte lamata cholok dam da cholok o tim chulan na liten da cholok set cholok da te khor jo yakne ditan ga zav chicha ka kob da lena manchik。那么此等是非常此处所选择非常关要的。那么有些人也许不愿意，那么就是认为不会是这样，应该也不至于是这样吧。那么此事是非常关要的，因为此关要之故，没有你掌握之故，很多都迷乱。那么自然就是上师，也就是说遇见殊胜的上师，也就失去意义了；遇见殊胜的窍诀也失去意义了。那么就是得到暇满的这个人生也失去意义的原因，也就在此。要那么来为人掌握。这是因那当我们的会那我这个俺这是个因那今年把啦这个拉玛的龙马个这个主干的这个呢，他这个追完的这些呢，
ngi chinambala pan tokona ta ngomin dirta ina pan tok yok na mar tok ta mena chitar jigmaz kana pan tok tan ne na te maxis 如是就是说，比如说我上师的话与你们结上缘，而如是上师与弟子的，那么如是去奉行的话，自然对你们是有益的；而如是光是走马观花的引导你们的话，自然对你们是没有任何意义的。哦，天地跟拉瑞到那tan ne na te 추드 접고는 저럭메 추드 접고는 냔족메 추드 접고는 곰록메 쳇전 접고는 쳇도 곰록메 딱단네 곰록메네 티트 정보대양에 대 마프신 났다 말이게 속신래죠 샹나는 곰록메게 양따 아메리카 판마토 카르스리 대 토아세지 그 장군 코르세지 그 토위인제지 마토 진짜 판토미 디미즈리스 如是有些人就是想修法而不听，有些人想修法而就是不去实修，有些人想修法而就是传窍诀又不去实修。如是的话，自然就是想修而传窍诀又不去修的话，那么自然只是说光是一个得道名称得道而已，不去实修的话，那么自然就没有任何意义。对么子的？然后这个呢，他这小孩子艰难把家子，他可以艰难多年。 다 저 동부 만두 동부 저렇게 추 예화서 녀나 대 몸이 셈치 로스게 추 접삼지 요 동디다 대르도나 마르토 저기서 더 마르토 저기 대 마트고 와르데 저렇게 대 만엔다 웜선다 입견다 짬룬다 토나 던지 추대 진짜서 얘기라 뛰어 라마 탐치고 손 탐치라 뛰어 추들라는 냠냠 지나 마르토 저기서 대 가르고 das다는 그 마fan근 대인디고는 만두지디 그 대응이 다다 옛날 막시가 콘다나 트란드 고스 옛날 막시가 콘디 트란드 고스 다 옛날 막시가 득나나 다 소제나 득고스 응은리 당의 와야 다다나 도도 지디코나 다 카르츠 케니즈 그존테 다 콘조 고스 응이데 다 만조 지나는 대응이다 콘조닌다 콘조닌 조초스 응이다 比如说，之前有一个汉人，那么自然就是在上师初级的要求，在这个雅清住，那么住下来，那么上师就要求就是他不要住，先听听法可以，那么如是就是让他不要住在雅清，那么当时就哭泣，一定要住在雅清。那么此时就是让他就是说先这个听听法，或者是让他念念这个六字大明咒，或者是弥陀心咒，或者其他的咒，如是再看看就是祖师们所住的这些法本，如是而且是如是以后，让他不要住。 他一定要做，而且要哭泣，哭泣一定要坐下来。那么前几天就说要回去了，那么回去让他就说不要回去的时候有哭泣，他一定要回去。如是的就是，那么此等就是没有任何你有心的，那么这样就是不应该这样的。这个387나 다 만득제나 건득고 있었지. 건득다다 년 통통 니망아 주든 저거나. 문조다 응스 차성마즈 쳇다르지마즈 그 아무토삼다단 다음에 쳇다르지마즈 다샤쪽 마이 다 예로워서는 로다 로인고르 록섬드고 로증드고 세체라마티긴 다 근칸 착단 착 젠착다 젠착인데 짝체체다 체체인데나 차르친체 민미 차르친체 민미인 타디긴 단 쳇단 저거 메 차가 통네 차르치나 요는 말 단조삼체나 단능은 말 다 망국디에 니 통네 들다스고는 쳇다르지마즈 아미삼네 니 쳇다르지마즈 이온 말스 如是，那么就是让他就是住，不要住下来，就是他一定要住下来的原因是什么？原因不外乎就是说，他短时间所前行和正行，走马观花的为他引导。如是，那么自然就是要求要留下来，留下来以后，自然就是上师根本就没有如是去做，因为在讲解法当中也是要求如是的。那么自然就是此地心。那么如是留下来以后，自然就是现在天气寒冷了，而窍诀也没有传以后，自然就没有如他的愿，走马观花的这个窍诀。 没有穿以后，那么自然就天气很冷了。那么吃的穿的自然就是在这里条件也很差之故，那么自然马上就要离开了。那么如是的。哦耶，对门这里达达个艰难吧个，落实个呢本啊很么个，这个的差生是讲的，托个托上的，这个起码是开开是乱打什么，先来个做是要个。 第一，拉玛的其实个自然就是讲呢，像是像话是要去南北个三个呢，这带就买的的，
你的malo这的说呢，啊，他这个上这个生团体跟那国际讲我钱的嘞，国际讲我钱的嘞，不啊有过那么拿钱，我听出了这个就过那么拿钱，头个过那么拿钱，这个的话呢，对你嘛的呢，这咋一的过那么拿钱。这个人到那早你送去的公公，咱们干么人呢？啊，当这个上年纪民呢，听出来样个家边这家里个罗马他们去了，start都没呢，start都没呢，这个呢，这啊，拉马子那里是那里单，你样个家边这家里个罗马他们去了，样个家边这 start 都样个家边这到呢，这年纪的到那里的，他这前南把他们这个木过的拉维听着，这好人就问那些。比如说，是不是这样？那么，在有些人在一年当中根本就没有修前行，而修到窍诀或者是修到顿操以后，好像得到了很大的利益。哦，此上师是大悲的，此上师是大菩萨，那么是好像是非常好的。就是如是而走马观花的这个引导一个窍诀以后啊，那么他是大悲的，而上师就是不允许，一直要求就是要修前行，就是修窍诀，或者是顿操是次第而修。那么窍诀的话，7天10天。那么如是而长期的引导的话，那么自然很多就认为就是上师对汉族弟子不这个慈悲，或者是对上师对汉族弟子有看法，如是的讲解，其实并非是，而是对汉族弟子更加的悲悯之故。那么自然就是如是。在这个就是宣讲和引导也是如是在做的，并非是说对汉族弟子有何等的看法是没有的。哦耶。他等的可能都拿了送去的得人呢，我这个确实好的那的，我是谁的那团结人子，我是个确实好的那，但我多少当那个马上呢，参加去的，马这个多把钱啊，打个热送。如是此处也是说，是前行之机没有的话，光是一味的就是正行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头还为素的话，先尝试；床还为热的话，先生主的说法，就如是因了此法了。这打前南班你头的那马出巴是前南班冷着的了，你头的了，干不全部是对着牙个是。如是在此观要上，就是引导你们，那么是在对你们此引导之上有很大的难度。哦呀，对，前南巴个的，我现在来的那马祖那第一个呢，他那的好搞我的那那个一个追加，跟前往前咱们这么当，跟前他个那花枝人不切的，看不那个，什么个那下次就一个的追加，跟那得过上跟那，得买呢，盘多米的上阿没有个要跟那，那呢上要就得的行。如果对上师所宣的不相信的话，那么白纸上有黑字，也就是无辜光尊者和花枝仁波切和这个堪布安琼所留下的遗言，这就是依教。如是奉行的话，自然没有义在此处如是做的宣讲的。那说啊，他得到这么呢？打算个去不了伦巴斯，看的动作，学的难个。然后当那当比去学，龙娃所说的双相送，对人家那里送我们要可能得到的是。如是不如是奉行的话，那么事实上就是说不如是奉行的话，那么在口头所说的实际就是所行是背道而行的，表里也不如意，自相续意正法以来源北子，如是在此处做的如是做了宣讲。哦对，看的动作上那里，看的动作是你看去就在那里。动了群众过那嘛的，看到动作那的是。如是就是口头所说，实际就是是背道的口头上是我要修法，实际就是以修行一样的修，自然就是说背道而驰了，就是无相应了。哦呀，当时呢，去把是应的，去是这个那是应的。那年干的那群众过那嘛的是。同样的，外乍看之下是一个修行者，而内呢就是为人如你修法，那么自然就表里就不有如意了。当这的starting嘛，对么这个两面的、多画面的、几个面的这个那的，这的starting嘛这个，对啊，然后就当比去学呢，龙啊所说的叫那的说那的，当然呢，去的是看看伊，去的是的吃的是。这的人进来娘什么来的娘多多话这个面子个那的，
취지시나 대 라지 나가 몬다즈 그 로악시크네나 타라나 테 냠도 똑바지가 민 취지 지다데나 뜻다지 마제 로악시크네 손데 취다라지니가 대 소설도 손다데나 테 라지라 판토요는 말이서 那么同样的，就是以走马观花而引导实修，就是如是去做的话，自然在相续之道、念、回念、正都无法升起。那么自然就是指相续与正法，就是南辕北辙了。那么此处也就是说，如是而就光是口头说是修法或者修窍诀，而就是实际上这个正法为融入自相续的话，那么自相续跟以前一样的是一条沟，而正法是另一条沟，那么此就是无法相应。다로 대 라지드 야르치프 잠즈 민 라지드 담비 추냐나 소소르도 손다나 다로 대 르르네드지 르르네드 세레레시 반다 라지드 프리칸 야르치미 바이노 손지드 단등이 지오는 말했는데 다르다게 활트름부치다는 캄봉악청그 대 송연네레서 如是就自相续与正法已经分裂，而此时还做就是改造做甚至迷之双眼，这样一来的话，那么自相续就不会有任何的这个丝毫的长进。此并非是我上次所选的，而是五谷光尊者和堪布安丘此等诸师所选的。哦呀，他得嘞，各位呢？得们这就多的，咱们他这是代表我的心呢。 他们是我说，他们能够我说，我是前两年能不会知道什么样可是。那么本论是代替实修引导的这个次第传授教言来讲的，也就包括这个共同的外前行和不共的内前行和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引导分为3种了。哦呀。 다음때는 다르다가 가서당 탈석서 다바 생기지다 다 성고 문트도 뭐마 잠스 다르다 우체 우기 야친게 쳐다 문트도 뭐마 잠스 옛날에는 문트 뭐마 잠스 다른 요트고요는 말이지 那么此处是所做的是次第性的这个引导，那么是不是此雅经所这个所做的是不是实修引导了？而现今也无法就是如是而做到了实修引导的。们这个都咱们蹲着的，们真的是就看一个那里的呢，罗马个的们这的我们如一个那马是。虽然是这个代替性的在这个传这个实修引导，但是弟子无法以实修引导而实修的。当然，但那个你会哪呢？蒙着上上的是的。 munjo ta nang munjo ndo tam chi ta na te hwe na bang sa sa kan sha sa sa jumu ka na lang ka to da sa sa yin ka chu nyam de ta ta na sa sa yin ka chu nyam de sa sa yin ka chu de jari ke jumu tam chi jumu glan di wo ri ke ta tam chi ta na te di jari ke ta tam chi ta lan di ta ngak da nyam de sa ka chu de ri de ra re ten jo mondo da ten ri ke 如是，比如说此处的这个就是共同的外前行，如是或者不共的内前行修行之中，那么上师是要求就是说，比如说男众的话，在女众经堂之上。 共同修这个就是机制，就是无家行，如是去修的。男众就在男众区而如是而去要求的。那么就是这个汉族的这个女众呢，强加在女众当中去修这个就是前行，这个就是前行。那么汉族的男众就要求在这个男众区去参加，就是共同修这个机制的这个无家行。但是有些是不愿意，也是不愿意去参加的。然后这个地方是。 ko jumo inna ko ja jumo inna tona ngaktan di ko dumo inna je wo kita ta ko na ja ta na mati ta lan dik da na chombo ngap na so ko dumo so na ngak yo ji master ko jaga ko chatsu kana na tendi ramri da da jisin zanga ko samji ko samba ngomi me ka se 如是当要求就是说，比如说女众到女众区或男众到男众区去参加这个修无家行的话，好像去参加这个就是修无家行的，好像他让他去这个就是说去好像低劣处或者是很差的这个地方，或者说如是让他去，好像有这样一种态度，而并非说是如是而关怀他，如是让他去参加，如是就是说跟僧众一起修，没有这样一种信念，没有这样一种意乐。然后这当然对的。 jari hati cumona da te bunga sona ngaktan de ta nyama chari nga kar ngoda machoga tu nyama chari jo
다 왔지 때 건조 말나 마송에 어쩌지 아쪽세까지다 아다 조녀지 과든지 그 먼저 다 때렸다 그 전부 따라 때렸던 거기서 때라버릴 거는 전부 따라 잡았던데 사지 때 삼낙지 있던데 삼거리단 삼거리 뒤다서 삼낙지단 팀즈리스고 如是，那么自然就是刚开始就是比如说女中要求到女中去参加，自然就是顾面子吧啊，刚开始的时候就去参加，就是说这个五家训去修。那么几天以后就是说上司我可以不去吗？好像是如是就说好，你可以不去啊，你大悲太慈悲了，就是如是故意就是对他不好，如是要去做的话，好像他就说这个就是好像他就很年轻的那种大悲，如是如果对他好啊，如是去做的话，反而好像是对他不好，如是而在理解，颠倒而在理解。这我个人的家里个龙马的家，我个人的家里个龙马的，而没人的龙马的家的马。这我们希望我们这个历史上这个咱们这个人少个那么多，我个人的家上面可上的人。我个人的，而没人的，去养大把多那在家上，我个人的去没多那，对养大把没多那在家上面跟上的人，这希望我们这个点活就那干的是人家的事。如是，那么自然就汉出弟子就是欺骗者非常喜欢，不欺骗者而仅仅让他去修法的，自然就不喜欢，肯定就是你们以前的一种念力吧，念力一束果报，如是果报所致的，自然就是应该说如是应该正面去理解的话。自然不欺骗者应该是欢喜而依止的，而欺骗者不应该时候就不应该欢喜而不应该依止的。但是就是肯定就是利益的一种因素，那么自然很多就是喜欢这个欺骗者，而不喜欢就是真正就是属于他们好的，就是如是不喜欢的，也不喜欢去依止的。对。而且他们的大家生意，而没有的钱难办了，但我们这个都是搞是习惯的。다 가르성이 첩전들이잖아. 문조도 고는 죽고 마트와다 당문조도 깨빠째 맞춰 나지 사지였나 요티 사진 동지 미터 또 고나 고리나 마스터 깨빠째 맞춰 제 다라리가 깨빠째 맞춰 세는 다 쿠션은 세 차리차리인데나 송요너리 고거는 송요너리 차리차리 송요너리 다트 차리차리 샘칸 죽다다느라 아우 다 요초마다 산다 춤추는 뱀단다인데 내 삶도 제자가 추차산서 도구 삶이 남았던 나 진짜 연느치는데 민느치는데 단나 제자가 뛰면서 말해서 진짜 쪽지 제자가 안 좋네 진짜 멋쪽지 제자 득은 좋네 다 몸이 소나 하여 진짜 멋쪽지 응곤다 var데고 알아 제다 삼사요 그나 몸이 되나 단나 되는 말이야 진짜 멋쪽지 다 오르가 딱 진짜 쪽마다서 진짜 쪽지 알아 제다 진짜 쪽다 세탄들이 比如说是不是这样？那么此事这样前行是为你们好，而是全面的想讲解一个全行。如是之故，那么在宣讲之前就要求，那么除非是很严重的病痛之外，那么自然就不允许中断此法之故。那么自然很多就是已经就离开了，就是因为要中断，就是说有些肯定是心态是不平衡的状态，好像做了惩罚般的不能中断，自然心情不愿意的状态当中，现在在听闻法，是不是这样呢？我的意思就是，我上师的目的就是让你们全面的听闻，也就是对你们有益，而且不应该中断，那么全面能听闻正法。而有些人就是并非是这样的，就是说人如果说能中断的话，非常高兴的；如果说不能中断的话，自然就是不愿意的，只是如实状态的。那么很多都是这样的颠倒而走如实去理解的。你们他妈怎么样子过呢？你今天把了。 참 맞췄지 진짜 아이 가사 그나 아이 차라야 화이크 참 맞췄지 단조 맞췄지 누 맞췄지 다다 차라야 화이크 알아 찌다서 차축 첩삼나 지지다 하워드가 삼사거든 진짜 팀에서 말했어 차축 쯤미네 지지 지나오디 찌다 팀 출로 다 참 맞췄지 누가 옛날이지 如是不应该这样去做，而应该说是，比如说是不能中断的话，应该高兴，应该说是我上司是应该在很好的管理，也就很负责的不让中断，而如是的分产应该高兴，而并非是这样的，就说不能中断以后，那么能中断随意你们做的话，自然很高兴的，很多人就很高兴的，就是如是的，而不应该这样去做的。你讲呢？你谈的那啥是济南嘛？都这个是的，两日之间。 대학가니까 생생히
Rajinana Nyam Dortwa Shitsams means the Tango Korteri Yarchimi Banda Munyan saw Amyakasik. 如是就是光是改造身子，而就是眯着眼睛，而自己的相续没有这个任何道念证。如是，那么自然就是这欺骗自相续，那么丝毫对相续也没有丝毫长进的。那么此处也是如是所宣的。哦，他รับ的说呢，对，门子真有过呢，对，但马说呢，当他吃生的人就不有那里是，但有过那里是。 那么最好的话，应该是实修引导，但是说，那么实修引导无法做到的话，那么中等的话，那么自然应该是，也就是说，此地传授教言来引导的。那么此事也应该说是如是去做的。哦，他这样就跟别人去吃的颜色。今天的法就讲到此。哦呀。Sunam de Tamchil Ziba, Nid Tony, Nibi, Janama Pamsi, Chiga, Nanchi, Valavan, Truba, Tribune, Solid, Joa, Julvarego. Oh.